在经历了一天的忙碌之后，张老师回到家中，他拿出手机想打一把马里奥。突然，他听到了一阵脚步声，非常怪异。他起身前往窗前，打开窗户，窗外依旧车水马龙。张老师只是累了，他想休息一下。可正当他要睡着的时候，一切都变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叮咚音频的张天。那么刚才片头视频里面所有的音效都是用我们 Chordo Studio 创作的。科技发展现在可以说是日新月异。那么自从我们去年7月份的 Chordo Studio 视频到现在这半年里， Chordo Studio 又更新了什么新的有趣的预设和功能呢？今天我就来给大家介绍一下。好，那现在就来到我们 Chordo Studio 的操作界面。那么点击这里呢，作为我们的订阅用户，可以看到每个月更新的预设和一些功能。那回到我们的操作界面，我们第一个选项是环境音。那么在刚才的视频里面呢，我开窗户的时候呢，它会有城市的声音。您可以通过看您自己的视频的需求，然后来塑造属于您自己的音色。然后在环境音里面呢，我想给大家讲一下这半年新出的 AI。作为 AI 驱动的预设来说呢，它整体音色会被分为3种不同颜色的针，然后每一个针呢，它代表的是一小部分的音色，然后组成的这一整个音色。那么从这个 Y 轴来说呢，从下到上代表声音从最弱到最强，然后它这个针的 X 轴，它从左到右来说，它是音色的不同。现在我们选择的预设是中世纪的冲锋，我们来给大家听一下效果。好，就是现在这么一个声音。然后呢，我们右边呢可以选择让它人呼喊的声音大一些，或者呢，我们可以选择让它步伐行进的速度大一些。我们现在呢选择它的人喊叫声音更大一点。好，那这样大家就可以看到，当我把这个鼠标从左到右的时候，人的呼喊声是不同的。然后当我把它从上到下移动的时候呢，下面的声音听起来那个人物仿佛会更远，他说的声音会更小一点。然后越往上呢，他呼喊的声音就会越大。然后每当我们录好一段录音的时候呢，我们点击这个可以把它拖拽到任何您操作的 DAW 里。然后在我们的设置里面呢，作为去年8月份新出的功能，在这个位置，在 Drag and Drop 这个区域呢，您可以任意选择您录好的音色的存储位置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来到我们的影视区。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非常多非常有趣的预设，有比较让人胆战的音色啊，有像这种地震啊音色啊，给大家选一个 Chaos Riser。那这个音色呢，对于我来说听起来就特别像那种影视里面，然后最后的反派出场的时候，会给人带来一种直击心灵的一种声音。那我们继续往下呢，它有很多不同的音色，包括一些昆虫啊，一些嚎叫啊。然后呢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玩过霍格沃兹之遗啊？那这里呢就来到我们的元素魔法预设。左上角呢是我们的火、电、水，还有冰不同的魔法，给大家听一下。然后在右边呢，我们这里可以调节这个魔法打击度强弱，然后这里我们可以调它的音准，然后这里呢可以调这个魔法
时间的长短。然后在这个效果器区呢，可以提供一个快速的效果器，这样你就不需要打开其他的插件。我们在这里选择一个斗兽场，我们这个魔法发生在一个斗兽场里。然后这里呢可以使用混响，它听起来就比较有距离感。然后这里可以选择距离。这个魔法呢听起来就会像发生在远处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滤波，可塑性非常高，大家可以根据您自己的需求来调整。好，那么现在呢，来到我们的拟音声效区，然后这里呢也多了很多 AI 驱动的预设，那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好，那么大家也是可以听到，当我把鼠标从下往上调的时候，它声音的强度也是从弱到强。然后这里呢，我们可以调整它的音调。OK， 那么讲完我们的泡泡了以后呢，我们的拟音区还可以看见还有很多有趣的预设，包括铁甲呀，包括皮革啊，那么大家可以自行下载体验。那么从我们的拟音声效区转到我们的 Whoosh 区，给大家展示一下火。大家可以听见在 Whoosh 区呢，这个声音呢就像是嗖一下子，这团火仿佛嗖一下就击到我的脸上，是一种非常震撼的一种音效。那么转到我们的卡通区呢，整个卡通区域的音色预设呢，都是我们今年3月份更新的。那么给大家听一下。大家可以听到是一些非常有趣的音色，然后我们这里还有一些卡通声音。那可能玩80年代的一些复古的一些游戏的小伙伴们对这些音色可能会比较熟悉。那么这里呢，我们还有一些派对气球声音啊，一些滑梯声音啊，可以供大家选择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来到了 Drone 区。那 Drone 区呢，也是去年11月份新出的一组预设。那么 Drone 区的这些预设呢，可能会比较偏想象力一些。例如呢，这里我们有一个精神压迫的一种声音。那么我们可能会经常在影视作品里面，当一个人产生焦虑、产生急躁的时候，可能会用这样的一种音色。然后我们之后呢，还有冰封时间、废土，像这种幽灵行走这种声音。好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到了一个环境的模组。那整个环境里面的预设呢，都是去年11月份新出的。那么这里呢，可能包括有一些像风刮过树的声音啊，一些风和雨的声音啊。然后这里呢，我给大家展示一个雨林花园的声音。那么大家可以听到这里呢，我们可以控制雨滴打击的声音不同和雨势的大小。那么当然这里还包含了我们新出的 AI 模组，我可以给大家选一个冷空气的风。那这个声音一出来呢，直接就让我想到了前几个月的北京，那不是一般的冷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的汽车和武器模组，我相信大家都已经非常熟悉了，我就不过多介绍。这个呢是我开头视频里面用到过的一些音色啊，那我觉得熟悉和经常玩马里奥的朋友们应该对这些音色不陌生。那我们 Crotos 呢，最后呢，它出了一个 AI 搜索的 beta 版本，在这里呢，你可以输入你想要的心情、场景、位置，然后不需要输入这个预设的具体名称，然后它能帮你搜出来，大概您心目中想要的预设。好，那么以上就是这期视频全部的展示内容。大家可以感觉到这半年以来 Crotos 加入了很多新的有趣的预设，
以及一些功能。那么随着 AI 的融合呢，您创造的音效的可塑性以及它的真实性也会显著性的提高。那么如果您是一名音效创作者，那我觉得 Croto Studio 非常适合成为你的一个音效工作站。那如果您喜欢这次视频的话，别忘了一键3连。那我们下次再见。